阿刚是光头6。那个真的是光中之光哎，超短的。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，伟豪！罚球，罚球，让球，好，继续，好，继续。你先跳，不跳，绕过来。秀秀，可以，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怎么进的啊？刚才球是谁投的啊？哇靠，赛仔哎！天哪！没。好球！对面怎么样？哎，真低菜。没事。差一点。OK， 拼就对了 ，OK。哎，我还没接到球。好，走。好球！喂好。走！大脚！停！哎，开始！好，守住，上去！可以！好球！好球，刚上来了，上来！好球，伟豪！看里面！看里面！伟豪，小心不要手，不要下手。好球！我要注意一下犯规哦，注意好看哦。然后3犯哦。哎，传好！哎，不要急了啊！打慢，现在慢一点，冷静下来。好。热血！哎，里面的要卡！好球，伟豪！赶快
5分钟哦。去。跑不出来，跑不出来外面。哇！没事没事，峰哥没事。哎，看情况，剩3分钟你可以换情况。谁里面谁外面要注意啊！这个平时。好，这样。像我在3分钟的时候跟你讲。你过，峰哥！注意啊！单手！上掉！好球！经过这边要守住哦。前面，走跑！走一次！还有3分钟，不要抢不出来！等一下，我觉得还可以。好，再站一下。你可以先说，他们没那么快，可以。你可以先说。哇！真他妈够硬呢！天哪！好球场主，收到！踩这个，好球！手速就好，手速就好。09分，手速就好。手就好，这样子就跟他的没关系。手现在不要出去 ，OK， 加油！加油各位！要犯的话，大力的犯。对，不要犯球。OK， 但现在不要犯 ，OK。不要跟我加油！有稳定就好啊。不要被动没关系。好好的守就好了。慢打。下手。没看。加法了。好。我不知道，应该我不知道他们停因为我已经录10分钟了。
对啊，应该还有1-2分钟吧。慢打，慢打。稳打，稳打，稳打。哎，喊个战术，打不掉就绕掉。加点，加点。他们急了，拖时间。他们急啊，他们急啊！喊一个，喊一个。进攻了，好球！来了，他们来了，他们来了，他们来了！来了，防守，手张开，里面。好球！大表1分钟可以，慢打，慢打。先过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压一点。哇！打点，打点，打点！超姐姜文。好球，好球，好球！还有橡皮枪。他们想要3分。贴一下，贴一下。先过半，先过半，先过半，李金伦先过半，李金伦。不要！别打！白痴哦！赶紧投啦！没进啊！